底下一个问题，他请问老法师，做义工的天数多少，是否啊会影响义工本身往生净土？因曾有为义工说，做义工没有时间念佛，所以做义工个个都不能往生。有些人听了这些话，就不想再做义工了。请老法师开示。没错，做义工如果着相，他所修的是福报，啊，他不是学佛，啊，那真正是求往生，也是一样可以做义工，啊，那做义工说他心清净，他是真的来做义工，啊，就像六祖讲说的话一样，不见世间苦。啊，他在这个团体里面非常和睦，啊，绝没有多言多语。啊，你看慧能大师当年在黄梅五祖的道场做8个月的义工，那，啊，你们听到谭旭法师跟我们讲极乐寺那个修武法师，那是做一辈子的义工。啊。你看他最后往生多自在，啊，多潇洒，啊，不认识字，人非常老实，啊，就念一句阿弥陀佛，他别的都不会。啊，没有出家之前，他做泥水匠，啊，是个做苦工的，啊，出家之后是道场里面所有粗重的工作，别人不愿意干的他干，啊，这个种菜呀，啊，这个清洁卫生呢，他搞这个，都是别人不愿意做的，他做，没有一丝毫怨言，啊，从来没有给人争执过，对任何人都是笑眯眯的。啊，他心里面没有是非善恶，啊，只知道的是为大众服务，照顾大众，这个生活，自己做工也念佛，心里佛号从来没中断，啊，走的时候走得那么殊胜，啊，地仙法师赞叹了，啊，地老先生讲的。这个国内的这些啊道场啊方丈主持讲经说法的法师不如你呀，啊，这真一点不假啊，欲知实知啊，自在往生，没生病。所以义工要会做。